是，我们今天来到浦东，这里是我们今天住的酒店。我们带大家做一个 house tour， 这间房子真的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。我们今天刚刚到了浦东，驾了3个小时30分钟的车程。这是我们今晚下住，我们住这里住3晚。你看，全部很古董。我先来带大家参观第一间房间，它的厕所。浦东城市啊，这间 hotel 的名叫 Wine in the City， Wine 红酒，城市里面的红酒。一样，我们的厕所，冲凉房。好冷，好冷，好冷，好冷。这间房间的惊喜，它有2房1厅1厨房，3个厕所，太经典了。个红酒包埋噶，佢寻日饮剩嘅系咪？啊，博多嘅药瓶酒。佢俾你试味啦。你试下。带甜嘅喎。系啊，真系甜啊，呢样真系啱。普尔多城市，这就是我们露台，露台望下去。人超牌啊，好似人超牌啊，有人超牌，快啲去啊，走得嘅，我跟住你，我跟住你，锁匙啊，锁匙，锁匙，锁匙，我俾你，我俾你，锁匙，锁匙，我落紧嚟，真系超牌啊，真系超牌啊。哎，抄着抄着，抄着抄着，冇俾钱咯，做咩？你俾啱我嚟抄。
今天我们的晚餐牛肉两份，然后再来一个羊肉，买了鸡肉，明天的早餐。今天是我们在博多的第一晚上，博尔多，博尔多，所以这个是西班牙出名的一个辣椒，等下我是配韭菜，然后好大力的蘑菇，好大力，放在你脸的旁边。这个两亿 euro 一块七角一。这个民宿的厨房真的很好，然后菜西兰花最常见的这个小小粒的蛮好吃，很爽口的，忘了菜名。然后我老爸最喜欢的这个炒 bacon 蒜吧，应该是要做菠菜水果配酒的。来博尔多记得买这个，超便宜的，超便宜的。呢、这个白酒边个嚟？我点知啊？边个拎白酒？阿碌嚟嘅 ，whisky 嚟。哦，呢啲系用我两口。用，你食一人一食一只啊。好多，好浓，好唔好食？啱啱靓好